的啊，这是于师傅这边委托我这样拍的，风景非常秀丽啊。但是非常遗憾的就是每个人的素质是不同的，垃圾堆满了，希望大家爱护环境。各位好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录这个视频呢，本来没有这个打算，但是确实很着急，临时做了一期，加到今天晚上的发布当中。白天我的粉丝给我来了微信，他昨天跟我要了我发视频游泳的位置，他去了以后就看到各位上面看的视频，有很多垃圾都扔到了那儿，那分明就是咱们去洗澡的朋友、野炊的朋友，把垃圾还有啤酒瓶子各样的东西没拿走，都丢到那块儿。看到眼前的这一幕很痛心，于是特意给我来了电话，微信把照片还有视频给我发过来。我看了以后啊，心情确实不爽。昨天老于发布的视频，应该是昨天晚上去的人，或者是昨天下午去的人呐，在那个地方把吃剩的、喝剩的垃圾都丢在了那儿。本来挺好的大自然，那么咱们到那里去玩游泳可以，但是咱们作为一个人，素质是不是有待于提高？你把那些东西、垃圾都丢到那儿，败了风景，破坏了大自然的环境，你自己心里就那么得劲吗？一群一伙的，男男女女的都有，我想素质高、素质低的也都有。那同行的朋友，如果你遇到这样的素质低的朋友，那你不会去提醒一下吗？可能也是物以类聚，人以群分这个道理吧，都不怎么样，没有一个能站出来把事儿做好的人。看到对岸的酒瓶子还有啤酒箱子散落一地，这就是酒蒙子能干出来的事儿。这个河里肯定有你们喝剩的啤酒瓶子，如果要打碎了以后，如果有游泳洗澡的朋友把腿划了，把脚扎了，你们于心忍吗？你们到底去干什么呢？你们去了以后狼藉一片，丢不丢人？做事儿就那么自私吗？就为自己想，不为别人想呗。你在你平时生活还有工作当中，你就是这么自私的人，没有素质的人。希望这样的人你们以后尽量的少出去，在这个小环境你们都丢人丢到这个份儿上，出国以后你们都是给中国人丢人的人。既然大自然赐予我们这么美好的环境，让我们去休闲娱乐，我们一定要爱护大自然，走到哪儿带去多少，请你带走多少。老于说的也是大家想说的这个心声吧，所以今天特意做了这期视频，发了一些牢骚，希望能对那些没有素质、没有脸皮的人提个醒。我要是你们的朋友，我都觉得跟你们一起出去丢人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有相同观点的朋友们，请你们转发关注老于。就这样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